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你即马所收听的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事相机，由恒春仔为大家主持服务。即马要进行的单元是台语小常识。今仔日要为大家报告的是台语声母的注音符号。来，咱即马就来练习一遍。宝就是宝伊恩兵的宝，木就是木伊米的木，泡就是泡漚泡的泡，毛就是毛伊面的毛，刀就是刀红铜的刀，讨就是讨伊安天的讨，脑就是脑伊阿娘的脑，老就是老伊王良的老，高就是高凹狗的高，月就是月有牛的月，考就是可爱开的考，好就是好有的花的好，支就是支烟钱的支，日就是日伊字的日，七就是七伊恩亲的七，四就是四伊有想的四，子就是子有猪的子，日就是日有如的日，此就是此红葱的此，丝就是丝有丝的丝，月就是月乌五的月。来，咱搁再练习一遍。宝就是宝伊恩兵的宝，木就是木伊米的木，泡就是泡漚泡的泡，毛就是毛伊面的毛，刀就是刀红铜的刀，讨就是讨伊安天的讨，脑就是脑伊阿娘的脑，老就是老伊王良的老，高就是高凹狗的高，月就是月有牛的月，考就是可爱开的考，好就是好有的花的好，支就是支烟钱的支，日就是日伊字的日，七就是七伊恩亲的七，四就是四伊有想的四，子就是子有猪
的子，日就是日有如的日，此就是此翁苍的此，思就是思有思的思，月就是月乌五的月。今仔日向大家报告到这。以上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思想机独家放送恒春仔的台语小常识，感谢收听，后回空中再相会。